天气预报说这2天还行，很和暖。过2天就天气周末就很冷，下个礼拜到11、23度吧。这个是我的芭乐嫁接，芭乐也有那个果实了。今天这个芭乐我还有一朵非常非常美丽的花，所以我就把它拍下了。哦，有一个蜜蜂在上面，这个芭乐不错。这个蜜蜂小姐在忙啊，哦，真的很好。她也把握这个天气好吧，这个蜜蜂小姐。尽量多采一点蜜。有机会要把握，这个老花永远不会错的。这个是我的大金瓜，还行。这里还有一只。那个芭乐那个蜜蜂小姐还在努力的采蜜。谢谢蜜蜂小姐。那这个就是我的芭乐，已经有果实了。这个芭乐不错。这个是我2天前矮化的木瓜。我看到那个台湾的农业技术把这个木瓜树矮化了，不然的话它会长得很高，就麻烦了。今天太阳真的好，我要拍那个太阳做一个记录。小龙，快点！这个是我的猫咪小龙女，哇，它的姿势很厉害。我从这个角度来拍它吧。小龙，不错，这个猫咪很爱清洁。西红柿我刚吃了，这个是我的金瓜。今年呢，这个是我的沉香树，它们的力很大，把我这个大缸也弄破了。你看这个大缸也弄破了2边，这边也破了。今天我要这个是我的芹菜，我要把它整理一下。今年我非常满意一点，就是说我把这个金瓜安排在前院，所以呢，我早上每天进出都可以看见我的大金瓜，不错。所以另外一株呢，这里还有一株金瓜，我也安排放在前院让它们结果的时候呢，我就可以看得见，一进一出我都可以看见我的大金瓜。哦，太阳真的很厉害了。今天那个太阳很厉害，非常非常好，因为过2天它就要寒冷了，
特别是下个礼拜，我就特别拍了这个视频，做一个记录吧。这是我的茄子，这茄子呢，说来很有趣。我去常常买花，那个店，它这一只白茄呢，垂垂老矣，好像快要死亡一样，那个瓜身也是黄色了。我就跟那个老板说，那不然我就买它回去，种，希望它不要这么快死吧。结果那个老板说，没关系，我就送给你。就是说呢，我还是给了他20块，因为他还是要本钱买的，啊。结果呢，现在它生长很好了，啊，也有那个，白茄子。哦，这个是，地瓜花。说起来，很多人没有看过那个地瓜花。网上有网友说他没有看过地瓜花。这个很难怪的，因为他没有种的话呢，市里长大的话呢，就没有看过地瓜花也是很正常的啊。这个就是地瓜花，大家看看呢，这个就金瓜的雄花，可以用来吃的。哦，太阳真的很热啊！我一直拍的时候，那个太阳。投射在我身上的时候很热，我就在此告一个段落吧。哦，原来太阳里面又有一只狗狗，喂，真的不可思议。这只狗狗大家看得见吗？这只狗狗，2只眼睛，一个大鼻子。因为今年是狗年。我从年初拍到现在，有很多天上的狗狗。等会我整理一下，让大家看看。真的不可思议，老天爷，谢谢老天爷的恩赐，谢谢大家欣赏。这是我的风水，我画了一个火字。